哦，校长出来迎接我们的。嗨，校长。校长说：“欢迎来到你的幼儿园第一天，我是你的校长。”哎，我的同学怎么是蜥蜴人啊？这也太奇怪了吧！然后校长说：“好吧，大家跟着我。”好，跟着校长进去幼儿园里面吧。哇，这间幼儿园还有一个看起来很好玩的游乐场哎！来，赶快进去吧。然后校长说可以四处看看，但很快就可以上课了，就在大厅和左边。如果有人需要什么，我会在我的办公室。那现在是要去上课是吧？这边有一个目标，去上课找到座位。那教室呢？教室在哪里啊？这边吗？是这一间吗？进去看看吧。哦，看起来是这间哦，老师在教室里面等我们的。老师说：“嗨，欢迎来到你的幼儿园第一天，我是你的老师。今天我们要用一个又好又简单的数学热身。我现在要在黑板上提出一些问题，请随意喊出答案。第一个回答正确问题的人会获得奖品。准备好了吗？”哦，黑板上有题目了。9加10等于 19。太简单了，老师。有了，获得奖品了，奖品是饼干啊。下一题，3加7等于 10， 我又是第一个回答的，然后又获得了一块饼干。有没有更好的奖品啊，老师？接着还有最后一个问题，7减5等于 2， 结果奖品又是饼干。然后老师说，对于今天的孩子来说，数学已经足够了。我会给你们一点时间去洗手间，到外面玩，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玩得开心。哦，下课时间到了。好，我想要到校长的办公室看看。来，到校长的办公室看看吧。哦，校长有秘书哎，来跟秘书讲话看看。秘书要我帮他一些忙，可以啊，要帮什么？要帮他喂鸟欸。那他们在哪？他们在路边的一块石头上面。好，来吧，来去喂鸟吧。路边的一块石头上啊，看到了，在前面。来来来来，喂你们吃这些饲料。有了，任务完成了。回去找秘书领奖励吧，不知道秘书会给我什么样的奖励。我喂好鸟了，秘书。秘书跟我说谢谢，没关系。我的饼干呢？啊，我又获得了一块饼干了。这个学校的奖励都是饼干，是不是？那接着来去找校长吧。校长也会给我任务吗？校长说你今天都在做什么呢？我做得很好啊。我的数学题都答对了，校长说很好，那继续保持。哈，就这样啊，没有奖励哦。那柜子里面有什么？哎，又是饼干，怎么到处都是饼干啊？来，再四处探索一下吧。接下来去找清洁工聊天好了。Hello， 清洁工，你好吗？清洁工说，可以帮他清理五个香蕉皮吗？好，可以啊，举手之劳。来来，香蕉皮五个，这边有一个。OK， 这样就两个了，还差三个。哪边还有啊？厕所里面呢？哇，上课了！老师说下课时间已经超过了，所有人回到座位上，让我们开始下一堂课吧。啊，要回到教室了。清洁工，我没办法帮你了，现在要上课了。来来，回到教室吧。接下来是什么课呢？哦，科幻课啊。怎么回事？停电了。老师说没什么好担心的，孩子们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哇，清洁工抓狂了，该不会是我没帮他捡香蕉皮的关系吧？清洁工说
和某人做了交易之后，我终于可以做一直我想做的事，没有人会阻止我。哈，这个清洁工想干嘛？然后校长来拯救我们的。哎，老师被抓走了。然后他说，我的小兵会好好照顾你们的。哈，还派出邪恶的泰迪熊要来攻击我们。哇，清洁工带着老师走了。校长追上去了，然后现在我们要想办法击倒这些邪恶的泰迪熊，来吧来吧来吧呀！总会有这个泰迪熊啊，最后一只了。OK， 打倒所有的泰迪熊了，赶快赶快！哇，门打不开啊，还有是吧？呀，到底有多少泰迪熊啊？哎呦！来，最后一只，有了，击倒了。好，现在可以去救老师了。来吧，来吧，来吧。老师被抓到哪了？哎，校长！哇！校长说我试着阻止他，他也带走了秘书，我没有办法，他太强大了。拜托，孩子们，你必须离开。不，我们不会离开的。我们必须帮你复仇，并且拯救老师还有秘书。然后校长说，那好吧，清洁工把他们带到清洁工的衣柜里，把他上锁了。衣柜的钥匙应该在办公室的某处，取得钥匙并拯救女士们，请不要让他获胜。我们不可能让他获胜的，交给我们吧。校长说，很好，我相信你们。可惜时间到了，我会照顾你们所有人，再见。哇，校长死了。好，我会替你复仇的，校长。哎，钥匙在哪里啊？这边这边这边，钥匙在这。来吧来吧，进去清洁工的衣柜里面吧。来吧，清洁工把老师还有秘书抓到哪了？哦，这里有一个洞，这里有一个秘密入口，他们一定是被抓到这下面的。来，我们赶快下去吧。哇，这里是哪里啊？喂，被清洁工发现了。然后现在要想办法打开这扇门，需要四个数字。好，现在要想办法找密码是吧？哎，等一下，这柱子后面有个六，哎，所以其中一个密码是六是吧？先输入啊，然后门上有一个一，一也先输入。还有吗？还有其他的数字吗？这柜子里面吗？有数字吗？没有。这个柜子呢？有吗？欸，萤幕上出现三，所以其中一个数字是三是吧？那还差一个数字，最后一个数字是什么呢？这柜子里面都没东西啊，在这边吗？啊，这里，这个门上有一个零，所以最后一个数字是零是吧？试试看啊。哦，有了，门打开了。哇，清洁工生气啦，这个洞穴要崩塌啦，快快快快，在这个洞穴崩塌之前赶快离开这个洞穴吧。来吧来吧来吧，还有20秒时间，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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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呀。这扇门要怎么打开啊？这边这边有机关。 OK， 打开了。哇，逃过一劫了。哎呦，洞穴崩塌啦。然后接下来是另外一个挑战室，现在要干嘛呢？啊，要跟着这个光走是吧？好，是这样对吧？啊，走错啦。哇，走错了就会受到伤害，我已经快死了。来，
记好记好记好。OK OK， 一开始先蛇形，最后直爪。等一下，先吃个饼干补个血吧。OK OK， 然后这样对吧？接着直爪，有了。对了，接下来这间房间呢？我怎么感觉这个地板会打开啊？哇！果然打开啦！然后接下来这里又是哪里啊？另外一间挑战室吗？看起来是要跑酷哎、欸。哦，来的地方被关起来了。清洁工说最好运行，我的孩子们岩浆会上升。咦，不是普通的跑酷啊，岩浆会上升啊！快快快往上爬吧！墙壁上有写字，桥梁一启动器，往这走，先往这走看看吧。来来，这边有什么启动器吗？啊，上面有一个按钮，看来要先按那个按钮对吧？快快快！OK， 按了，按了之后，哦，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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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按了之后，另外一边就可以过了。来吧来吧来吧，快快从另外一边过去，岩浆要升上来啦。OK OK， 再往上吧。然后这边有雷射枪，小心不要被射到。接下来这边呢？啊，要去启动桥梁二的启动器。来来，在这边对吧？OK OK， 按钮给按下去，小心这个雷射。好，可以过了，可以过了。小心这个带刺的锤子啊。OK， 过来了。接下来怎么又有另外一间挑战室啊？到底有几间啊？来，上去看看吧。看起来我们需要找到一堆不同的形状，把它们插入这些插槽中，似乎有六种不同形状。好，找到六个形状是吧？来，先到这间看看吧。有吗？有吗？这边有形状吗？哎、欸，有哎、欸，这里有一个圆形。来来，这里还有吗？没有了，这里就只有一个形状是吧？好，接着到下面找找吧。有，我看到一个了。这里，这里有一个六角形。那楼梯下面呢？有星星。那、这边呢？这边有吗？打开看看啊。这里面有吗？啊，有有有。这里有一个正方形。然后这边都打开吧。有饼干，拿一下吧。饼干可以补血啊。然后这里也有一个三角形。这里呢？这里有一个十字，还有吗？看起来找的差不多了。牢笼里面呢？牢笼里面有吗？没有。嗯，都找完了吧？上去看一下。十字有了啊，都找完了。好，我们做到了。哎，老师，还有秘书。老师说：“孩子们，小心他在这里。”秘书说：“请帮助我们。”哇！清洁工来啦，而且他变得超大的。好、啊，看来要先打倒清洁工啊！来吧，来吧，来吧！啊！召唤这些邪恶泰迪熊，先打倒吧！啊！啊！那我怎么攻击这个清洁工啊？呀！没办法打他，喂、哎、呦！他用这个刺刺攻击啊！哎、不要不要不要，小心不要被刺到啊！接下来呢？哦、哎、呦！好，现在可以攻击他了，对吧？来吧！哎，打爆你！再来！哇，他的手又伸回去了！哎呦！你手一直放下来就是头打、啊，来吧！
打倒这个邪恶的清洁工，耶、yeah! ！好，再来一次。哦，怎么回事？哇，清洁工抓狂了是不是？身体都变红了。来，小心这些刺。OK OK， 都躲过了。快点，快点把你的手放下来吧！哇，还召唤这个邪恶泰迪小红，而且也变成红色的了。耶、yeah! ！还有一只，解决它。来，手该放下来了吧？呀，又来了是吗？哇，又召唤这个邪恶泰迪熊了。耶、yeah! ！耶 ！OK OK， 全部都达到了。手放下来了，来吧，打爆你！有咯，成功，打倒邪恶的清洁工了。嗯？怎么回事？刚才是梦吗？咦，难怪我的同学是蜥蜴人，原来那个蜥蜴是我养的宠物啊！哦，那些泰迪熊是我的玩具。哎，怎么回事啊？我照片里面怎么有清洁工和老师啊？啊，难道说老师是我的妈妈吗？然后。我的爸爸是清洁工，是这样吗？嗯，哦，这里有日记。爸爸为什么要离开这里呢？这个新来的家伙对妈妈犹豫了一下，请爸爸回来。所以说，清洁工是我的新爸爸。咦，那我原本的爸爸呢？啊，我原本的爸爸是我在梦里的校长。那我的爸爸到底怎么啦？死掉了是吗？离开这间房间看看吧。爸爸妈妈的房间锁着。那这间呢？哦，那个秘书原来是我的姐姐，是不是？那接着到楼下看看吧。欸，新的爸爸。然后妈妈说：“早安，希望你第一天上学会很开心。请去拿你的背包。”我把它放在地下室里。好，到地下室看看吧。地下室在哪？这边吗？不是，那是这边咯。哦，有了，找到地下室了。哇，爸爸，爸爸被绑在这啊！怎么回事啊？到底？爸爸说我需要你的帮忙，他把我困在这里了。不不，你这个怪物，离我的孩子远一点。啊？